好，所以第一个删除日期列，第二个把我要的日期把它复制，从下面一列复制到上一列，然后并且再做删除列的部分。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哈。所以第一个的话呢，我是练习的时候，我本来57，干脆就只要10页就好了。那第二个的话就删除日期 ，OK。第三个就是复制日期，把日期复制过来。那宽度其实最后可以用一个 Auto Fit 自动把它调整蛮宽了，不过我现在是把它手动拉一下，然后再删除不要的列 ，OK 哈。然后删除列其实会跑的相对会比较久一些些。啊，可是因为我刚刚下载只有10个 page 啦，所以你会发现速度会快蛮多的。那再来还要做什么呢？再来就是我希望呢能够把这6个号码帮我剖开来，放在哪里呢？放在这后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啊，到这里6个，就是这6个剖开来之后有没有？然后分别一个萝卜一个坑的放到这个范围里面。那特别注意你可以用资料剖析啦，不过我是建议资料剖析，我是觉得没有那么快了哦，当然也 OK。如果你没有别的方法，你可以把 Ctrl Shift 向下，然后你可以用资料里面的什么资料剖析。那剖析的话呢，分隔符号，用分隔符号里面的逗点，那它会怎么做呢？它会下一步之后的话，你只要把这个结果放到这里来就好，它就会怎么样，帮我把它这分别放过来。那当然未来你甚至可以用录制句集把这段程式放过来也 OK。不过我是觉得资料剖析可能录下来程式至少10行以上，但是如果你写 VBA 的话其实基本上一个回圈就加一行程式就可以了，一行程主要是用一个方法叫 Split。 这个 Split 它其实也 蛮好用，就是说你如果要切割的话，你跟他讲说我要 Split 的储存格在这里，然后我要根据逗点帮我 Split。那 split 之后呢，帮我 split 到一个范围，所以你跟他讲一个范围，就这个范围，就 range 的 D2 到 I2 的范围，那他就会自动帮我把东西放过来。啊，接下来你跑个回圈，自动就结果就过来了。OK 哈，那我把那个我这边写好的程式给各位看一下。如果你不用资料剖析的话，如果用 VBA 做资料剖析第一个一样 for I 等于第二列到最下面一列，关键地方来了。用这个 VBA 里面有一个函数叫 split， 那 split 你跟他讲什么呢？你的储存格的位置 ，sales 的 I 列的 B 栏，就这个储存格，那用什么呢？逗点后面加一个根据逗点帮我隔开，那他会帮我把它切割，切割之后放到前面去，前面的话呢你就跟他讲说我的范围在哪里就可以了，我是 D2 到 I2 了啊，不过未来的话，当然呢，原来我们是写成这样的。比如说，你如果这个不会写，这个怎么写出来的 ？D2:I2 嘛，这样一个范围，有没有？那未来如果说你要把它改成什么？改成就是不止一个储存格你是很一个范围存一样嘛，你就把什么了？把2改成 I 不就好了？所以改法一样的嘛，把2双引号双引号移到中间 ，and 再移到中间，加一个 I 不就好了 ？OK， 然后。空白，这样不就 OK 了？那这个2怎么做？因为2在最右边呐，所以其实不用像刚刚一样的麻烦，你就 delete 掉它，把它移到外面，加一个 and i 就可以了。因为它右边没东西，所以如果你右边没东西的话，那你就加一个 and i， 就大功告成。那我试一下给各位看，其实这个跑很快你会发现执行这个按 F8。有没有这样子光一这样一行split 的方法太简单了，而且太快了，有没有 split 它就帮我把它切割一个0349，有没有一个萝卜一个坑就过来了 ？OK， 那其他就跑一个回圈，全部的东西呢就帮我剖开了。当然这个我觉得啦，如果跟资料剖析比起来，其实应该也不会太难。而且 split 这个方法太好用了，以后你们如果工作里面，因为蛮多同学这种外部汇入资料就可以把 split 拿来用你就可以用这个来取代那个资料剖析，还蛮方便的上面一到我这边上面应该是增加中奖号码，一到
一到六啊，其实就是 for 3啦哈，等于一到六，然后做什么呢？就是 sales 的第一列都在第一列 ，C 加三，为什么加三？因为我第四栏要放一，哎，所以在这个位置哦，把它加三，意思就放在这个里面，放什么？放 3就好，所以你会发现上面栏位明显就增加了，然后再资料剖析，最后的话呢，我再把 B 栏给删除。自动调整栏框就 auto fit， 哦，删除 B 栏的话就 columns， 哎，特别注意哦，再选一个物件哦，叫栏物件 columns， B 栏的话呢就是哎一样嘛，就双引号 B， 点 delete 哦就删除 B， 然后最后再 auto fit 一下，哎执行一下，哎嘛，哎就删除了，啊，所以哈，哦，跟各位讲一下，刚刚总共会做了这么多，总共有一二三。哦，然后一二三四五六七七个 sub 对不对哈？啊，如果你想要一次完成的话，其实哈，哦，你可以怎么样把它取。